森林之三只小猪》第一幕，在安心森林里住着三只小猪。有一天，猪妈妈把三兄弟叫到客厅。孩子们啊，你们即将要出去生活了。如果在外面要记得照顾自己。遇到困难的时候，三个人一定要互相帮忙，好不好？没问题的，妈妈，您不用担心。妈妈来就不。太好了，妈妈就放心了。小猪背着行囊在家门口跟猪妈妈道别。我送你离开千里之外，还是要等待。从此以后，兄弟三人要互相的关爱。我送你离开天涯之外，散自己的爱。早睡早起，不要熬夜，才不会得饮食要均衡，生活作息要规律。第二幕，三只小猪边走边聊天，正要跨越斑马线时，有一台卡车从远方快速驶来。对啊，超好看的卡车。哥哥小心！哦，真是好险哦，哥哥啊，妈妈有说过，过斑马路的时候要看交通灯号哦。刚才啊亮的是红灯，所以我们要先退后3步，1、2、3，到灯号小绿人亮了之后，我们才可以过哦。原来是这样。手牵手一步2步3步4步往后退，看灯号10秒5秒3秒1秒绿灯亮，停看转挥动你的双手，看左右的车是否都停了，我们才能过。过马路5步骤：停看、转、挥动。经过了一段惊险的路途，三只小猪抵达了安心镇，开始挨家挨户的找寻租屋，花了好大一番努力，终于找到了租屋处。第3幕，三只小猪到了租屋处，放好行囊。猪大哥负责准备晚餐，猪二哥负责检查环境安全，猪小弟负责环境整洁。咦，奇怪了，怎么有一股怪怪的味道？大哥，怎么了？这边好像一种瓦斯的味道哦。好像是哦。而且是你这臭臭的那种。真的吗？好像是从你这边传出来啊。真的假的？借我闻一下吗？好。不是吧？大哥，怎么了？你刚才是不是有那个啊？没有，我昨天没有偷放屁。没有放屁吗？没有，那是 yesterday， 昨天放的。昨天放的，奇怪，还有点味，残留有点味道。我再闻一下。再闻一下。哦，不是你。大哥，怎么了？你的菜为什么都没有煮熟啊？真的耶！你看你的瓦斯炉根本没有点着嘛。
哦，原来是这样，那我来看一下好不哎，好？不要开，不要开，不要开！现在啊，我们这个空间里面充满了瓦斯的味道，对不对？如果呢，现在打开啊，会怎样？或者是按开关啊，有火花，是会产生气爆的。气爆！对，所以你一定要注意哦，好不好？哦，还好你有提醒我，那我先开窗户。好，那大哥我再继续检查。好，没问题。猪二哥继续巡视，经过浴室，发现热水机竟然装在里面，赶紧叫猪大哥。大哥，怎么了？你看这个热水器有点怪怪的。哎，好像真的耶。对啊，它会动哎。真的吗？你看，它会动哎。对啊，哎，会动哦。对，那这个不是重点嘛？这不是重点。这个热水器，它怎么可以装在浴室呢？为什么不行？你知道吗？如果啊，热水器燃烧瓦斯，对不对？对，瓦斯燃烧不完全的时候，会产生一种气体，那种气体叫做不是放屁。不是放屁，那一种气体叫做一氧化碳。一氧化碳是一种无色、无臭、无味的气体，当我们人猪体吸入，会经着呢会呕吐、恶心、身体不舒服。但是呢，如果吸入过多的话，可是会昏迷的哦。昏迷。对，昏迷。心早有时会这样，眼里不自觉悲伤，这是不是中毒的现象？痛慢慢天旋地转，心早有时会这样，夜梦呼吸不正常。这是不是中毒的症状？不知不觉躺地上。热水器装室外，避免一氧化碳中毒。第4幕，眼看时钟已经到了晚上8点钟，3只小猪的肚子都在咕噜咕噜作响。他们在想，是不是应该吃晚餐了呢？那不如我们骑车去逛夜市吧。好啊，可是大哥，我们只有一台机车哎。那还不简单，我们就3天，不就好了吗？不行，妈妈有说过，机车不能超载，而且啊，一定要记得戴安全帽哦。那还是我们就一起骑脚踏车去吧。好，走，来，走骑脚踏车。 3只小猪开始四处跟邻居借脚踏车，但因为人生地不熟，只能一家一家拜托。耗了9牛2虎之力，终于凑足了3台脚踏车。3只小猪也戴上了脚踏车所专用的安全帽，把脚踏车牵到家门口。 集合，准备一起出发去逛夜市喽！一起逛夜市，安全帽要记得戴。妈妈的叮咛，记得安全都不能省，马路上的车
骑车携带安全帽，生命安全有保障。谢谢大家。我们谢谢这一群这么有才的老师来帮我们演这一出音乐剧，导演、编剧是我们的杨雅琴老师，歌词改编、剧本自创，再度掌声。再来，我们的伴奏老师李怡明，不是啦，李怡婷老师，现场伴奏厉害厉害。还有我们的演员们，都是我们的安心社群，好好玩。请进所有的演员及道具组，还有我们的道具组秀美老师，还有我们的灯光控制师，灯光在后面是杨老师，阿从后面音控是灯控。这群老师们呢，真的是多才多艺。我们有3只小猪，还有猪妈妈。Hello， 你们的猪爸爸去哪了？让我找一下。哎呦，我的老公去哪里？大家帮我找一下好不好？猪爸爸你在哪？猪爸爸。哎呀，猪爸爸，老公你还在这里啊？原来校长是我们的猪爸爸啦！别忘了哦，校长曾经在我们的开学典礼讲过这个绘本哦。你为什么这么晚没有回家？你可以告诉我们你今天晚上去安心国小做什么吗？安心光亮主持人拍谁啊？我来请你麦克风了。啊，老公，你今天晚上去哪里？怎么都不回家？去安心国小看星光秀。哎呀，星光秀啊！啊，星光秀表演的怎么样？棒！表演的怎么样？厉害！好厉害，对不对？喂，老公，天气有点冷，我等你给你放小水。我告诉你，老公，我们家的热水器还没有给它装在室内，我们装在室外，所以等下你回家不会缺